感谢滕华涛导演，谢谢他给了我这么多可爱的角色。另外我要感谢我的二叔张嘉译老师，因为每个女孩都有一个大叔梦。谢谢国际盛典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小陈。还演过张嘉译叔叔的女儿，我跟张嘉译爸爸关系平常特别的好。张嘉译爸爸就是特别的平易近人呀，然后而且平常还跟我玩那个植物大战僵尸。哦，真的啊，真的，原来他也处于青少年时代哈。那我们也再次掌声送给小童。嘉译，我们俩在戏里合作过，戏里头啊，他夺走了我的真爱，生活中他也夺走了我的真爱，这往前十年二十年数啊，那电视里全是我，哪有张嘉译啊？现在这电视里全是张嘉译，哪有我呀？张嘉译霸屏了，这两年嘉译够累的，不容易，辛苦，关键是各盯各的，每个角色都叫好，难得厉害了我的弟。